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成在地上，如同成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领我们陷入试探，但救我们脱离凶恶，脱离恶者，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不从不敬前人的计谋，不占罪人的道路，不作谢慢人作为的，这人便未有福。他为喜爱耶和华的律法，昼夜思想他的律法。他要像一棵树栽在溪水旁，按时后结果子，叶子也不枯竭。凡他所做的尽都顺利。不敬虔的人并不是这样，乃像糠秕被风吹散。因此当审判的时候，不敬虔的人必站立不住，罪人在义人的会中也是如此。因为耶和华知道义人的道路，不敬虔人的道路却必灭亡。耶和华啊，扰害我的何其加增。有许多人起来攻击我，有许多人议论我说，他得不住神的帮助。但你耶和华啊，你是我四围的盾牌，是我的荣耀，又是叫我抬起头来的。我用我的声音呼求耶和华，他就从他的圣山上听允我。我躺下睡觉，我醒住，耶和华都保佑我。虽有成万的百姓来周围攻击我，我也不怕。耶和华啊，求你起来，我的神啊，求你救我。因为你打了我一切仇敌的腮骨，你敲碎了不敬虔之人的牙齿。救恩属乎耶和华，愿你赐福给你的百姓。耶和华，我的力量啊，我爱你。耶和华是我的岩石，我的山寨，我的救主，我的神，我的力量，我所投靠的，他是我的挡牌，是拯救我的脚，是我的高台。我要求告当赞美地耶和华，这样我必从仇敌手中被救出来。曾有死亡的愁苦缠绕我，不敬虔人的急流使我惊惧。地狱的愁苦缠绕我，死亡的网罗临到我。我在急难中呼求耶和华，向我的神呼求，他从殿中听了我的声音，我在他面前的呼求入了他的耳中。那时因他发怒，地就摇撼颤抖，山的根基也震动摇撼。从他鼻孔冒烟上腾，从他口中发火焚烧，连炭也灼了。他又使诸天下垂，亲自降临，有黑暗在他脚下。他坐着基路伯飞行，他借着风的翅膀而飞。他以黑暗为藏身之处，以水的黑暗、天空的厚云为他四围的行宫。因他面前的光辉，他的厚云行过，便有冰雹火炭。耶和华也在诸天打雷，至高者发出声音，便有冰雹火炭。他射出箭来，使仇敌四散，多多发出闪电，使他们扰乱。耶和华呀，你的斥责一发，你鼻孔的气一出，海底就出现，大地的根基也显露。他从高天伸手抓住我，把我从多水中拉上来。他救我脱离我的劲敌和那些恨我的人，因为他们比我强盛。我遭遇灾难的日子，他们来攻击我，但耶和华是我的倚靠。他又领我到宽阔之处，他就把我，因他喜悦我。耶和华按着我的公义报答我，按着我手中的清洁赏赐我。因为我遵守了耶和华的道，未曾作恶离开我的神。他的一切典章常在我面前，他的律例我也未曾丢弃。我在他面前做了正直人，我也保守自己远离我的罪孽。所以耶和华按我的公义，按我在他眼前手中的清洁偿还我。慈爱的人，你以慈爱待他；正直的人，你以正直待他；纯洁的人，你以纯洁待他；乖僻的人，你以乖僻待他。困苦的百姓，你必拯救；高傲的眼目，你必使他降卑。你必点着我的烛，耶和华我的神必照明我的黑暗。我借着你冲破敌军，借着我的神跳过墙垣。至于神，他的道是完全的，耶和华的话是炼净的。凡投靠他的，他便做他们的挡牌。除了
耶和华，谁是神呢？除了我们的神，谁是磐石呢？唯有那以力量束我的腰，使我的路完全的，他是神。他使我的脚快如母鹿的蹄，又使我在高处安稳。他教导我的手能以征战，甚至我的膀臂能开钢弓。你把你的救恩给我做盾牌，你的右手扶持我，你的温和使我伟大。你使我脚下的地步宽阔，我的脚未曾滑跌。我要追赶我的仇敌，并要追上他们，不将他们灭绝，我总不归回。我要打伤他们，使他们不能起来，他们必倒在我的脚下。因为你曾以力量束我的腰，使我能征战，你也使那起来攻击我的都伏在我以下。你把我仇敌的景象交给我，叫我能以灭绝那恨我的人。他们呼求却无人拯救，就是呼求耶和华，他也不应允。我捣碎他们如同风前的灰尘，倒出他们如同街上的泥土。你救了我脱离百姓的征境，你又立我做一交之民的元首。我素不认识的民必是奉我，他们一听见我的名声就必顺从我。外邦人要投降我，外邦人要衰残，战战兢兢地出他们的隐蔽之地。耶和华是活神，愿我的磐石被人称颂，愿救我的神被人尊崇。这位神就是那为我伸冤使众民伏在我以下的。你救我脱离仇敌，又把我举起高过那些起来攻击我的，你救我脱离强暴的人。耶和华啊，因此我要在异教民中称谢你，歌颂你的名。耶和华赐极大的救恩给他所立的王，施慈爱给他的受膏者，就是给大卫和他的后裔，直到永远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成在地上如同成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领我们陷入试探，但救我们脱离凶恶，脱离恶者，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